电流是我们想要取代掉原本一般大家业界在用的这个震动的这个部分，因为震动所判断到的都是已经发生的状况才会量测不到，那我们电流部分呢，可以从一些震动量测不到部分的这个波形的变化，我们可以去做进一步的这些诊断跟判别，而且我们可以去做相关的这个波形的一个学习，然后让这个状态的这个判断的准确度更高。